哦吼，猪哥搞空调，只搞辣空调。今天这一单是拆旧换新啊。客户说旧空调拆下来让我们拿走，拆机费就不收了。就是这台空调，看样子是一台 TCL 的空调啊，成色还可以哦。现在马上爬出外机上面，把空调拆下来。这是一台2016年生产的 TCL 的 1.5P 的变频空调啊，各方面功能都能正常使用，我就奇怪了，客户为什么就不要了？今天又捡了个漏，哎 ，beautiful。现在就把空调拆下去，然后就可以装新的上来了。一生一般苦乐，一般酸乐。只是岁月太荒唐，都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一如既往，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般欢乐，一般酸了。这台旧空调啊，虽然是 TCL 的，但是内外机的成色相当的哇塞呀。现在客户买了一台新的美的挂机，也是 1.5P 的，还是装回原来的位置啊。现在把挂板打好，然后就可以挂内机了。嚷嚷着命运的道场，谁曾燃起希望，烧一片光芒？多少新的滚烫，开不出花香，空的人也许会迷茫。就怪那酒杯太浅，醉了来日方长。现在内机也挂好了，可以装外机了。这里的空调位虽然是上方的，但是安装起来也没什么难度啊。一般算了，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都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一如既往。这里是8楼，空调位上面全部是灰尘，太脏了。装一台空调满身都是灰啊，难搞哦。一般算了，才对烈酒诉衷肠，只能说说就是话。就怪那酒杯太浅，经不了来日方长。巷子太短，走不到海纳长滩。一般欢乐，一般酸了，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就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一如既往，笑谈风霜，留一副冠冕堂皇。这一生一般欢乐，一般酸了。空调装好了，把百叶装好就行了。只能说说旧时光。每天挣几百，生活多姿又多彩呀！拜拜。